美诗书画，笔墨中国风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诗书画，我是宁海荣。前面的节目中曾经介绍过，秦始皇统一天下后用小篆统一了六国文字，可是小篆的结构比较繁复，笔画呢又有很多圆转，书写很不方便。秦始皇用严刑峻法治理天下，刑狱案件很多，用小篆抄写法律文书效率非常低下，于是民间就对官方规定的小篆字体改造简省，逐渐地形成了一种书写相对简便的字体。由于这种字体主要用于抄写管理刑徒和奴隶的文书，因此呢也就被称为隶书。唐代大诗人杜甫有一首诗，内容呢就与小篆演变为隶书有关。下面我们就为大家朗读这首诗的片段。李朝八分小篆歌，节选，唐，杜甫。仓颉鸟迹迹茫昧，字体变化如浮云。陈仓石鼓又以讹，大小二篆生八分。秦有李斯汉蔡邕，中间作者绝不闻。一山之碑野火焚，枣木传刻肥尸真。苦献光和上古丽，书贵受应方通神。刚才为大家朗读的诗句啊，节选自杜甫的《李朝八分小篆歌》。八分是东汉以后的人对隶书的别称。杜甫的外甥李朝擅长书写八分和小篆，杜甫呢就写了这首诗送给他，赞扬了李朝的书法成就，也表达了自己对书法源流演变的看法。诗的前四句讲述了仓颉造字以来啊，字体从大篆、小篆演变到隶书的过程。仓颉是传说中皇帝的史官，他见到鸟兽的足迹受到启发，于是创造了文字。陈仓石鼓就是前面我们节目中介绍过的石鼓文。此后呢，小篆从大篆演变而来，隶书又从小篆发展而出，这个过程就是大小二篆生八分。相传秦代的李斯精于小篆，东汉的蔡邕专攻隶书，他们是秦汉时代最为著名的书法家。当时擅长篆隶书法的人啊，除了李斯和蔡邕以外，大多没有留下姓名。可是李斯和蔡邕的真迹在唐代也并不容易见到。相传为李斯书写的《一山刻石》早就被野火焚毁，后人把《一山刻石》的字迹复刻在枣木板上，又辗转翻刻，杜甫所见到的拓本笔画肥软，已经失去了真迹的神采。在唐代的亳州苦县，也就是今天的河南鹿邑，杜甫见到过隶书《老子铭》，相传是蔡邕书写的。光和年间祭祀华山，樊毅又曾写过《西岳碑》，这两座碑的书法笔画姿态瘦硬挺拔，很符合杜甫的书法审美趣味。一句“书贵瘦硬方通神”的赞叹，成为中国古典文学中以诗歌描写书法的名句。大美诗书画，笔墨中国风。尽管隶书在秦代就已经出现，可它的兴盛还要等到东汉时期。这时候隶书的发展进入鼎盛阶段，而东汉呢恰好也是中国历史上碑刻兴起的时期，
书法和碑刻在这里相遇和结合，诞生了许许多多璀璨的艺术明珠。其中知名度最高、最具有代表性的汉代隶书碑刻，要数现在还竖立在山东曲阜孔庙里的三通碑刻：乙婴碑、礼器碑和使臣碑。曲阜孔庙三碑刻石的时间在公元153年到169年的汉桓帝和汉灵帝期间。三方碑刻的内容都与祭祀孔子有关。孔庙三碑的书法属于典型的汉代隶书，与小篆相比，隶书大多横向取势，左右舒展，字形比较扁方。将小篆圆弧形的笔画转化为方折，书写更加便利。隶书还有一种特别的笔画，起笔时向左下角顿挫，收笔时顺势向右上方提笔挑出形成的头部和波角，俗称蚕头、燕尾。也有人说燕尾指的是大雁的尾部。大家看乙婴碑里的臣字最下面的一横，是不是就有燕尾的感觉呢？这种笔画一波三折，给人以特殊的美感，是隶书点画的主要特征。但是蚕头燕尾啊，也有一定规律。所谓蚕无二射，燕不双飞，如果一个字里有多个横画，蚕头燕尾只能出现一次。孔庙三碑的书法虽然都是汉隶，但风格又各不相同，具有鲜明的艺术个性。乙婴碑书风严谨朴素，端庄凝重，一点一画法度规范。礼器碑的书法继承了春秋以来齐国青铜器的特色，笔画瘦劲如铁，锋利如剑，结构变化莫测，历来被推为隶书的最高准则。而使臣碑的书风则温润典雅，如同纯金美玉，自然可爱。面对着这三方碑刻，仿佛感受到三种不同的性格。乙婴碑好像一位严谨忠厚的文臣，礼器碑如同一位英姿勃发的儒将，而使臣碑呢，则仿佛一位温润如玉的君子了。俗话说字如其人，孔庙三碑的书写者们并没有留下姓名，但是这三位无名书法家的人格和风度却穿越时空，令一代代后人追寻向往、仰慕赞叹。这或许就是中国传统文化艺术的不朽魅力所在吧。